死在家中的闺蜜是自杀还是他杀？我一看那腿，在床上直勾勾搁床上躺着。同居男友为何消失了踪影？我们多次查找，都查找不到。布下天罗地网，末路逃亡，究竟能躲藏多久？但是始终就是晚了一步。敬请收看《叶线》，情途末路逃亡。观众朋友，欢迎来到叶线。今天这个案子发生在黑龙江省七台河市新兴区，这个区域，原本是一个还挺热闹的饭馆啊、商店呀、都营业到晚上10点以后，但是在2019年中秋节过后的那段时间，变得很冷清，天一擦黑，所有的人急急忙忙都回家关上门，因为这儿发生了一件让大家觉得很恐慌的事情，一起来看。2019年9月15日，黑龙江省七台河市新兴区发生了一起重大刑事案件，犯罪嫌疑人是哈尔滨市依兰县人张某。七台河市新兴公安分局的民警几乎全部出动，首先是在七台河市进行了大规模的走访排查，发动我们的民警对辖区内的衣食住行等犯罪嫌疑人必备的生活条件，这些所需的场所，比如小吃店、旅店，我们都进行了大规模的走访排查，来确定他的躲藏去向。案发之后呢，群众的影响都会比较大。民警还在人流密集的地方大量张贴悬赏通告，同时利用媒体做了大量的宣传。通过张贴悬赏通告的方式，来增加我们辖区群众的知晓率，以便于扩宽我们的线索来源渠道。这个张某到底犯了什么事？七台河市新兴公安分局之所以对他进行悬赏通缉，还要从2019年9月15日上午说起。家住七台河市的王女士急匆匆地赶往闺蜜陈某家，她先是找到陈某家对门的邻居，因为他们都认识，想打听一下陈某家的钥匙存放地点。对门这女的嘛，就说，她的钥匙怎么个经过，她知道以前她搁过，我就是去把钥匙就取出来了。王女士拿到钥匙后，急忙去打开了陈某家的门。由于门正对着卧室，眼前的一幕让王女士惊呆了。我说：“姐啊，姐啊！”喊了两声，她没回。往里头一瞅，我一看她腿搁床上直勾勾搁床上躺着，我没看着上脸，完我就给我吓得，我一看这样事儿，我急忙报110。接到王女士的报警后，七台河市新兴公安分局的民警第一时间赶到了现场。在我们到场之后呢，发现他的家里也不是十分整洁，死者呢平躺在自己家中的床上，头发有一些凌乱。经过我们法医对尸体初步的检验，他的眼睑底部有大量的针尖样的出血点，明显是机械性窒息死亡的特征，而且他的脖子上明显有被扼压过的痕迹。据王女士讲述，她认识陈某大约7年多，他们关系特别要好。王女士因为比陈某小6岁，因此她一直称陈某为陈姐。打电话她不回，然后发微信她也不回，不回我就有一种预感，我就她以前跟我俩说过，你要是发现打电话我不接，我不回，会不回那个微信啥的，你就赶快我报警，我就可能是遇害了，我就赶快上她家去了。王女士特别懊悔，她说当时没想到事情会这么严重，以为陈某只是开玩笑说说而已。当时王女士跟我们描述的时候，就是一句玩笑话。据民警调查得知，死者陈某1958年出生，初中文化，黑龙江省七台河市人，没有固定职业，经济条件一般，有一儿一女都相继成家，住在北京。8年前，陈某的丈夫病逝，之后长久一个人居住在自己家的回迁楼里。他其实找个老伴吧，其实互相有个依靠，有个照顾，其实挺好的。办案民警经过对案发现场的细致勘查，发现门窗完好，没有被破坏的痕迹，屋里头没有什么太激烈的打斗痕迹，包括脚印也什么都没有。咱们断定就是有可能是熟人作案。陈某的邻居为什么会知道陈某家钥匙的存放地点？他知道陈某的情况吗？
他邻居因为之前帮过他开过门，他在北京的期间，咱们那个七台河下大雨，想让这个邻居呢帮他就是看一看窗户那个家里边漏没漏水。邻居说这几天始终也没看着这个陈某下楼。经过民警的大量走访，并没有发现陈某的交际圈里有可疑的人。我陈姐这人她非常开朗，挺热情个人，她跳交谊舞，因为跳舞的朋友挺多。陈某在人际关系的处理上呢，没有和他人皆有什么仇怨，平素呢，按照他朋友的描述，也是一个很好相处的人。到底谁会杀害陈某呢？就在民警还没找到任何线索的时候，王女士犹犹豫豫地向民警反映了一个情况。我姐她说她处个男朋友以后，完了我上她家去过一回吧，进屋跟她打上招呼，也没跟她说过话。但是王女士对这个男人的身份也是不是很了解。办案民警调查得知，陈某几个月前交往了一位小她12岁的男朋友张某。那这个张某会不会知道案发时的情况？民警第一时间寻找张某。他这名同居男友，我们多次查找都查找不到，因此他的疑点逐渐上升。张某1970年出生，初中文化，哈尔滨市依然县人，有一儿一女，儿子今年32岁，女儿10岁。2000年，张某曾经因为抢劫被判了7年。经过我们案后调查了解，最初呢，张某是在，就是有正式工作单位，但是没有把握好，因为一点错误而被这个部门开除。开除之后呢，始终就是在这个社会上就是游荡，啊，无意当中接触的一些社会上闲散人员，他们几个人就是到别人家以收玉米的形式，最后呢，他帮他拿走变卖，就这么一起牵扯刑事案件。我姐说不是，他判刑不是因为抢劫，我姐出的工作真是骗他。随后，民警通过技术手段发现，案发后死者陈某消失不见的手机里有大量的往来记录。再通过种种技术手段，民警确定了使用该手机的正是不见踪影的张某。我们认定张某有重大作案嫌疑。民警在寻找联系上的张某的儿子小东。让民警没有想到的是，小东因为寻衅滋事罪被判处有期徒刑1年多，刚刚出狱不久，目前正在天津打工。从我一直从 KTV 里边唱歌，唱完歌出来之后，和别人就打起来了。小东讲述，他从小是在奶奶身边长大，基本上只有在过年期间才能见到父亲，自己的生活费父亲基本上不用拿。我父亲小的时候没怎么管过我。我从出生就是一直我奶在照顾我，一直照顾到我18岁。我爸爸很少给钱，因为他在外边的常年的也不走回去，他回去吧，就是他给的钱，我奶也不会去要他的钱。小东念到初二就不上学了，奶奶当年对他的管教他记忆深刻。对我教的就是我说咋的就啥，我要啥我给我奶给我买啥。小刘刚出来的时候我就想买，直接就给我买，说别的给我买肯定是打我呀。对这个家庭来讲，他是极其不负责任的，没有责任心，没有担当，也没有对孩子进行和教育。新兴公安分局的民警立刻在七台河市对张某展开了地毯式的搜捕，同时张贴悬赏通告，做了大量的宣传。如果说长得相似的群众呢，都会选择报警，这就给我们造成了一定的警力上的困难。民警日夜辛苦的工作很快收到成效，得到了群众反映的一些有价值的线索。自己躲藏到了深山里，我们对他进行搜捕非常困难。当我们得到线索之后呢，安排部署大量的警力对这个现场进行搜查。搜查之后呢，由于就是天气啊和各方面的影响，就是没有搜查到。经过10多天的搜捕，民警还是没能抓到张某。张某呢，之前是有过前科的，他有一定的反侦查意识，反其道而行之，他不选择逃跑，出了不算远门吧，去了一趟鸡西和伊兰，然后又回到了七台河。这个是一般的犯罪嫌疑人都是没法做到的。我们也在想，他当时是怎么，为什么会这么想？啊，这就是给我们造成了困扰。我就觉得这个张某的这个家庭啊，就很成问题。他以前就
抢劫过，从监狱出来混混混，现在又涉嫌杀人。然后呢，他的儿子也进了监狱，然后说他也从来没养过这个儿子，他也从来没管过这个儿子，儿子是交给孩子的奶奶带，孩子的奶奶呢对孩子就这孩子说一不二，奶奶似乎完全没有管教，就让你觉得这个家庭的家庭教育真是出了大问题了，就两代人倒着班的来回进监狱出监狱，这是怎么回事？那老人带孩子就出现这两个问题，一个就是他更多的是关注的是享受和满足欲望的满足和这个安全，然后那就过度保护，然后又是有这种替代型的对自我的补偿，然后就会给孩子过度的一个物质的一个东西，那所以在这样的一种状态下，那第三代给老人养是没问题，但是教育还得是父母的事情。更何况这位老人从他年轻的时候，作为一个年轻的母亲，他就已经把他的儿子张某给带成了那个样子，他也不是太会立规矩的家长，再加上老了，你看看一个完全失败的模本之后就又出现了一个失败的模本。我就想起来我小的时候看过一个电影特别火，印度电影叫《流浪者》啊，里边有个反面人物，有一句反面名言叫贼的儿子永远是贼，当时大家听这话都非常生气，这话肯定是错的，可同时你发现这个话里边也有一定道理，他说的是失败的家教的那个，在这个家庭，在某些家庭它是应验的。对，就每一个人对自己的成长来说，我们都是看着父母的背影去长大，不是说你要去学习他，而是你要完成一个自我的认同，你就是去通过开始对父母的认同，就我是什么样的人，那比如我是个女孩子，我认同的对象就会是妈妈，我是个男孩子，我主要的去认同的对象就是爸爸，因为这是他最早也是最近的最清晰的两个模板，跟他们以同一性别的案子当中，这个父亲也好，还是您刚才举的电影例子里哈，就当父母他犯了错之后，他没有给孩子去进行这个问题的一个澄清，并且告诉他什么是对的，那他很容易就去认同这个错误。嗯，干坏事的父母可能养育一个干坏事的孩子，干坏事的父母也可能养育一个特别懂事的孩子。对，关键是从那个孩子很小的时候，你有没有让他搞明白什么是应该的，什么是不应该的，我那样是不对的，你不要像我这样活。这是很重要的，其实就是家教嘛。对。至于后来张某又怎么了，跟陈某之间又怎么了，咱们接着往下看。尽管民警多次都没能抓到张某，但民警们高兴的是能够确认张某还在案发地附近藏匿，经过多天日夜不眠的奋战，民警终于发现了张某的可靠行踪，于是开始乔装蹲守。我们那个侦查员在厕所也有蹲候，没想到这个侦查员从厕所出来的时候就与张某坐了正着，我们有一个民警就当时就选择了这个抱摔，就给他摔到了这个地上，将他这个抓住了。自案发以来到嫌疑人张某被成功抓获，总共历时20余天。民警怎么也找不到张某，在这漫长的20天逃亡时间里，张某都做了些什么？为什么行迹特别奇怪呢？民警对张某进行了审讯，张某很快交代了陈某是他所杀。王女士得知后非常气愤。我姐死的也挺冤的，没成想她引狼入室把自己害了。据张某交代，2019年9月12日上午，他杀死陈某后，拿走了屋内所有值钱的东西，还有陈某的手机，开始踏上的逃亡之路。心里也是有点害怕，这玩意儿能不害怕吗？完了之后就走了。在案发之后，他选择了稍微的清理了一下现场，然后不留其他的痕迹，就堂而皇之的走了。张某最初从陈某家逃走的时候，他拿着陈某的手机接过一个电话。走之后，他的侄儿给他打电话，都过了8:15了嘛，想去吃饭去嘛。我说你给我下楼了，就这么一会儿，完电话就撂了。他将死者的金银首饰变卖了1200块钱，同时又将自己的手机卖了400元钱。张某没有立刻远走高飞。因为他有两个心愿未了，
其中一个心愿就是想去见见自己的大哥。我想他已经预料到天网恢恢疏而不漏，他终究会有落网的一天，他想见到自己的亲人，了却自己的遗憾。我们姊妹六个，六个现在我二姐还没有了，现在剩我大哥、我二哥、我三哥还有我大姐，就是说跟我大哥呢住的比较近，我俩呢我对他感情呢也挺好的。2016年的1月份回来，就是在我大哥家过的年，我大哥也是个老实巴交实在人。张某自己讲述，他从小家庭条件挺好，因为自己最小，兄弟姐妹特别照顾他。他的儿子小东是在自己母亲身边长大的。我父亲和母亲都非常惯着我，生活费都是我母亲拿钱，我的这些哥哥姐姐每个月都给我给我母亲拿钱。因为我父亲也是工商局的嘛，他死了嘛，完了是国这个单位还给我母亲开点支嘛。他之前的这种生活状态就奠定了他这种惰性的存在，他也不想去担什么责任，也没有想过靠自己勤劳的双手为自己的家庭乃至说他的子女获得一定的经济基础的这种想法。当日12点左右，张某说他乘出租车去宜兰县找到了自己的大哥，和大哥边吃饭边喝酒，并讲述了自己掐死陈某的事情。我哥说了你回替代和自首，别在这儿自首。他哥哥给的建议就是想让他尽早的自首，也没有选择包庇他。当日下午，张某又匆匆返回七台河市，为什么还没逃走？张某说他要去了却自己另外一个心愿，去见见前任女友邹某。通过张某呢，咱了解就是非常喜欢他这个前任女友。前任女友呢，因为啥，他俩在一起的时候各方面比较好，向往的呢都是他们之前美好的那些东西，所以这样他感觉从人生这么多年一直过来到现在，最后穷途末路还是对这个前任女友念念不忘。首先在案发之后呢，他使用就是被害人的电话给这个邹某发过短信，打过电话。那天他就给我打电话，就先来快递了，好像家没人，先送快递的。我一接是他，死就完了，你丫把整死了，我就没信。张某在夜里去敲邹某家的门，但邹某在家没开门，他也没有纠缠，他怕被民警发现，就赶紧跑回自己藏匿的地点。是来敲门，是有这个事儿，没离开。我就寻思回来了，就是磕头作揖，我这心里受不了，我就不想面对他，我就没寻思他能杀人。张某没能见上邹某一面，他仍然不罢休，继续逃亡。但是他在杀人逃亡巨大的恐惧压力之下，萌生出在外快活一天是一天的末路享乐想法。2019年9月13日，张某乘坐出租车前往鸡西市，在那里与女网友约会开房，发生性关系后又返回七台河市。回到七台河市后的张某手里还有点钱，他与好朋友一起吃饭喝酒，在此期间又联系了一位非法性工作者，之后张某才回到七台河市北岸新城附近的窝棚内藏匿。就是案发之后，他也能心平气和地与他的朋友来进行见面，甚至吃饭聊天，不会表现出很惊慌。就是他这个人有一些花天酒地，你像他在在逃期间都去找一些场所进行的娱乐。在秋季，七台河市早晚温差比较大，张某说他在窝棚藏匿期间最难熬的就是寒冷的夜晚。我穿的就是很单薄衣服，晚上睡在那边也非常冷，也挺遭罪的，没咋休息过，也就是困觉躺着了，睡个可半点儿，躺着就起来了。张某背负命案，他说在窝棚藏匿了几天后，他内心极度慌乱和绝望，害怕抓到后被判死刑更难堪，于是张某就想办法自杀。但是我已经躲到山上去了，就看点那个神猫蜜那个姜汁，就在那一直待了，也待了7个天嘛，
那有叔叔啥的，我绳我已经都准备好了，我已经都挂上了。我说我就死了算了，也不想回来上这里边遭这个罪呢。但是你，我怎么呢？我就说再多活一点算一点吧，再见见他。他对自己呢也是下不了狠手，对这个自杀呢还是有勇气的，当然执念也是最重要的一方面。由于民警大量张贴悬赏通告，9月19日，很快有群众反映，曾在七台河市新兴区一处堤坝附近发现过张某。完了，将这个情况报给市局，同时呢，市局单位任研究部署决定派出200人的警力，对这个窝房这个重点区域的沼泽地进行搜捕。当时发现有灯光的时候，就可以说呢，他能发现我，但是我呢，想找他就如大海捞针。那天没有钱了，我也挺多天没吃饭，我也饿了，我要出去一看，溜达溜达，找点啥吃啥吃，我就下去上他那去了。我说你借我32石，我到这儿买两盒烟，买点酒，买两根肠。不就回去了吗？回去坐那儿，我喝了能有一半碗的酒，吃了一半茶嘛。我就看大坝就有那个人拿着手电筒，可以再找我。张某说，随后夜色，沿山路连夜跑到金沙开发区的一个果园内，找到一间空屋，在那里住下。在此期间，他曾被路人质疑过身份。我哪呢？我说我是哪哪呢？跟媳妇吵架了，我要个打火机了嘛，我又考不明，他俩就走了。走之后呢，完我也走了。跟踪似的就是排查，但是始终就是晚了一步。张某担心在一个地方住时间太长会被警察发现，于是，在金沙开发区住了6天后，他便逃到仙洞山公园藏匿。他所有的关系人我们都有布控，就防止他在走投无路的时候联系他所谓的那些关系人。张某还是很想见邹某，上次没有见到仍旧念念不忘。为了能够再次见到邹某，张某决定铤而走险。完之后那天我终于就接了一个电话嘛，我就约他嘛，这他也没说来，没说不来。完了之后到那点我就下来了，我下来之后呢，他们就给我抓住了。这个张某做事特别奇怪，你看他杀完人之后吧，他知道这个跑不了了啊，出大事了。然后他想的是说，我要去见一次大哥，跟他告一次别，这个姑且可以理解吧。然后就去大哥那儿告别喝酒，大哥就说赶紧回去自首。好，同意，我回去自首。回去之后就想说，我得去见一下前女友。然后就又去见前女友，这就没去自首。见前女友呢，还没见着，人不见，那你就自首去吧。不行，前女友也没见着，要么我再去见一哥们儿，又跟那哥们儿又喝酒又聚会又吃饭，一直到后来已经流浪到了郊野的窝棚里边躲藏，没有钱了，没有吃的了，那真是绝路了，也不自首，这是个什么性格的人呀？就是他的所有的这些行为啊，我们如果不把这个恶性事件，就是这个犯罪事件去考虑进去的话，你就觉得特别像一个3岁多的一个孩子，随着自个儿的心愿去，怎么没有规则的去不懂好坏的，就去做，你就觉得哎挺正常，3岁嘛哈。所以，但是他现在不是3岁，他这么大岁数了，但是他的心理状态是依然停留在了一个比较早期的幼儿的一个心理状态上。就看起来，说实话挺可怜的，就是这孩子没有真正的被管教、管理和爱过。所以我们就说，在这个家庭的教育当中，爱和规则一定是同时存在，那才是一个健康的状态。所以这个，就这位先生的妈妈呀，真的是用这个方式去做了2个男人成长当中的一个腐蚀剂。其实都是因为没有让这个男孩去在他的成长过程当中去承担他应该承担的责任的部分，这就是
挺遗憾的。一个50岁的男人，心理年龄跟5岁差不多，自己不能理智思考，自己也不能承担自己的所作所为。事实上，稍微有理智的人都明白，如果你投案自首，跟你就这么一路逃亡被抓，那结果是完全不一样的。这个我们要听一听律师的说法。多年前，张某就犯有抢劫罪，本次又涉嫌故意杀人。按照我国法律规定，对于有刑事前科的人再次犯罪，可以增加基准刑。也就是说，张某很有可能面临着更为严厉的刑事处罚。如果在案发之后，张某没有选择逃亡，而是自首的话，也许在未来的量刑中可以争取从轻或者减轻的处罚结果。毕竟，自首也代表了一个犯罪嫌疑人悔罪认罪的一种直接态度，也很好地体现了我国刑法宽严相济的基本原则。按照刑法规定，犯罪分子自动投案，如实坦白案件情况的，构成自首。对于自首的犯罪分子，可以从轻或者减轻处罚，甚至可以最多在基准刑40%以里进行减轻。但是很遗憾的是，张某并没有做出这种选择。好吧，这个任性的老儿童到底为什么要杀死他的黄昏恋的60多岁的女朋友陈女士呢？明天的夜线节目咱们接着说。末路逃亡，为何还放不下执念？他不选择逃跑。多次婚恋失败，究竟有何内幕？就像形影不离那种。对女友痛下杀手，他们之间有着怎样的恩怨？对我的看法非常好，非常满意。敬请收看《夜线》，情途末路，迷情。